一年一季的极限挑战正热播，一年一度的猪羊双胞胎合体也如约来了。之前的2次车内双人模仿秀获得了广大粉丝的一致好评，这次张艺兴和罗志祥也是紧跟时尚的小浪花，在模仿秀环节一言不合就尬起了海草舞。不干海草，随风荡漾。2个爱豆一起笑到眼睛都看不见不说，还无缝衔接表演学猫叫，强势卖萌。我们一起睡猫觉，一起喵喵喵喵喵。然而小绵羊，你确定学猫叫之前的动作不是在骑马吗？这卖萌方式也是很钢铁直男了。不过遥想小绵羊当年在还没有超女没有快男的时代，早就已经跳过小女生的卖萌舞了，唱着王心凌的爱你毫无压力，很入戏了。画面虽然有点糊，但所长依然清晰地领悟到那时的张艺兴业务能力也是很能打了。